喝古爛、饒把火、不限羊，這些陌生且晦澀的字詞，如今大家讀起來或許沒什麼感覺，但形容的卻是我國古代最為淒慘的一類人群，描述的是書籍上都未曾提及過的至暗時刻。後世的古人將他們稱作菜人。在古代，每當遇到饑荒時期，都會出現千里餓殍的悲慘情景，人們衣不遮體，食不果腹。一子而食不再是書上那冰冷的4個大字，而是真真切切出現在了民間。相傳在明朝末期的崇祯年間，本就艱難的时刻又恰逢100年一遇的大饑荒，貧苦人家只能通過吃樹葉、啃樹皮的方式過活。但到了後期，就連草根都能算得上奢侈品，不少人只能選擇交換自己的孩子，也就是史書中寫到的一子而食。可一子而食卻不是在這段至暗時刻中最為悲慘的事情。生活在城池裡的住戶極其看重家中的男丁，畢竟還要指望他們延續家族香火，所以便衍生出了直到如今都令人后背發涼的人群，那便是菜人。相傳明朝末年有這麼一戶富庶人家，饑荒一開始他們還能憑借積蓄勉強過活，但時間一長，糧食的地位遠遠超過了金錢，所以沒過多久，這戶人家便支撐不下去了。就連祖上留下的家產也都低價變賣，換来了一些糧食，可一家几口依舊撐不過半個月。但就在這一天，妻子從外面帶回了幾十兩銀子，並告訴家人用這些錢置辦點糧食，趕快逃到外省。說完這些話之後，便轉身離開。她的丈夫感到非常奇怪，妻子平時大門不出二門不邁，除了在家洗衣做飯，根本沒有什麼營生的手藝。雖說幾十兩銀子放在饑荒年代算不上什麼錢，但好歹也能換點糧食。那麼這些錢是從哪來的呢？於是丈夫便悄悄跟了出去，半刻鐘後居然來到了城南黑市的肉攤前。丈夫此时也是一臉的困惑，按理說如今的年月，地上连根草皮都沒有，哪來的什麼肉販呢？只見上面掛着一個牌子，上面清晰地寫着米肉。丈夫在門口一打聽才得知，原來米肉就是人肉，人是吃米長大的，所以人的肉在黑市上就被稱作米肉。丈夫現在才明白，他的妻子為了能給家人湊夠逃難的盤纏，將自己賣給了米肉鋪，換來了幾十兩銀子，成為了民間相傳的菜人。此時米肉鋪子前擠滿了顧客，他們也知道案板上是人肉，可依舊爭相購買。這個時候已經不存在什麼聖人教誨，更不存在倫理道德，和活下去相比，一切都是浮雲。丈夫擠到前面時，發現妻子已經像是牛羊一般掛在上面，下方的人還在叫喊着買各種部位。這便是所謂的菜人，一種可以被做成菜的人，在那個至暗时刻屬於民間自救的一種方式，並且大部分都是女性。她們將自己犧牲掉，換來一些錢財和糧食留給家人。而菜人的類型說起來也是一種無法言明的悲哀。首先是沒有任何勞動力的老人，他們不想拖累自己的子孫後代，也不想躺在床上等着糧食送來，更不想出現子孫将他們丢棄的極端情況。反正橫豎都是一個死不如將自己當作菜人。其次便是婦女，古時候婦女一般沒有什麼勞動能力，電視劇上我們經常能看到沿街叫賣的女性商販，實際上卻是截然相反的。所以遇到饑荒時，如果讓家中老人死去則為不孝，讓兒女死去則會斷了家族香火，導致婦女便是被犧牲的第一選擇。而最後一類菜人則是女童，具體的原因相信大家也能猜得出来。在那個重男輕女的時代，出現這種情況實屬正常。而上文這篇故事則出自大文豪屈大均所寫的《菜人愛》，虽大饑，人相食，短短6個字概括了所有。那麼喝古爛、饒把火、不限羊又是什麼意思呢？原來菜人亦或是米肉也被分為了3類。喝古爛指的是兒童的肉比較鮮嫩，只需要在湯鍋中煮上那麼一會兒便會非常軟爛。饒把火說的便是老人，意思便是他們的肉比較柴，所以燒的時候要多加點柴火。而不限羊說的便是婦女了，意思便是口感比羊肉還要好吃。不管是史書中的一子而食，亦或是菜人，其實已經離我們遠去。如今的我們更應該珍惜眼下的幸福生活。